我们连续摆摊卖地瓜的第3天了，一早上都能赚个将近200块钱。今天我先自己一个人出摊，都卖地瓜第3天了。今天光卖地瓜肯定生意没有前面好。你妈去市场上帮我看一下有没有什么新品搭着卖。哦，拿过去了。土豆从哪边搞的？你看这个大卡车从陕北拖过来的，我刚刚看很多人围观在买，我也买了3袋。进价多少钱呢？不讲究，卖的话我们还是老样子，5块钱4斤。土豆还蛮漂亮的，陕北的吗？这是？啊，陕北土豆，大土豆，黄心大土豆，比我们上一批卖的还要好。嗯。今天我们卖的这个是地瓜，然后我老公刚搞过来的是土豆，土豆主要是用来做菜的，地瓜这个主要是生吃的。4块8。土豆、地瓜5块钱4斤。大土豆、大地瓜5块钱4斤。地瓜不减呐？减。这个其实也没重量。减掉。不是没重量，好重量上。帮你减。5块3毛钱了。5块5。3块8。搞小袋子啊。因为今年天气太热了，很多人都怕这个地瓜很干，只要尝过了都买了。老公搞了3袋土豆，全部拿过来了。给你换个大一点的，这个小的换大的。好，5块钱整，刚好。好，行，谢谢。5块2，5块2已经5块钱了。5块1，5块钱。土豆、地瓜5块钱4斤。对，他说4块6，我帮他们减。这是5块4。那要单买的话就1块5一斤，直接提的话就是5块钱4斤，划1块6毛5。啊，这太大了，这。大土豆、大地瓜5块钱4斤，大土豆、大地瓜5块钱4斤。土豆5块，黄心土豆、大土豆5块钱。5块钱4斤。终于知道土豆不好卖的原因了。人家刚刚说了，上次买的还没吃完呢。你要土豆。上次卖多了。这个秤上永远都是泥巴，因为我们卖的都是地里面的东西。现在我老公给我们家小孩送早饭去了，我就先一个人在那边看摊子了，争取多卖一点。37。刚刚菜场门口现在不让摆了，现在移了点位置，离菜场还有点距离，不知道生意有没有菜场那边好。还缺你拿2个就行了。卖的还不错。哎，还有点土豆了。卖掉了。我卖一整袋了。往整袋卖的。还是一斤呢？5块钱4斤，4块7。5块2，5块钱。好吧。还不是我的呀5块多了现在。一般像是一锅挑的，我们都在1块5一斤摊，你知道了。1块5起比这6块多了。6块7、6块5吧。好，谢谢。这肯定2块钱，有2.57千个，相当于是5斤多一点。你给6块钱就行了。上一点小的哈。2块8。现在加一个3块钱了，这好了。2块9，2块，总共4块9，1块5。这水果都太甜了，这里厉害。今天买了多少钱了？从100的都收了3张。好，谢谢啊。关键是你赚了多少？手机上都收了，不下于这个数。今天我们一早上已经卖了有500多块钱了，现在也没剩多少了，还剩一整袋土豆。